这个猪肝我们已经焯过水了，然后这里面是生姜、大蒜头，放在里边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炒猪肝哦。你好像每次都先给它烧热之后再调小。这样炒猪肝就漂亮一点。豆瓣酱，我们3家炒猪肝，3种炒法。然后接下来香醋，这个九香醋我是第一次看的。没有合适，也没有白醋。反正人家一般都不放醋的。去腥。味极鲜酱油。而且像猪肝哈，过水的也少。青红辣椒。我喜欢吃过水的。过水的是吧？就猪肝吃过水的人还蛮少的，过了水再炒。盐。太特乐鸡精，有打广告的嫌疑。还好我不卖太乐。好，起锅了。炒猪肝就做好了。这是由我们湖北的美女掌勺带来的作品，由走过那片海带来的拍摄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吧，再见。